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妙招小哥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新来的观众可以点击赞和订阅小铃铛，以免错过我们的精彩视频。咳嗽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问题，特别是在天气变化的时候，很多人会选择吃药来缓解症状。然而，有些药物可能会带来副作用，甚至导致身体产生抗药性。那么，是否有更自然、安全的方法来对抗咳嗽呢？答案是肯定的。今天就要跟大家介绍3种中药，只需要泡水当茶喝，不仅不花1分钱，还能让咳嗽悄悄消失，非常的方便有效，赶紧学起来。第一，甘草。甘草是中医中常见的药材，具有润肺止渴、解毒的作用。它味甘性平，不仅可缓解咳嗽，还能增强免疫力，减少炎症。将甘草片加入开水中泡水喝，能够有效舒缓喉咙的不适感。如果你感到喉咙干痒或者有轻微咳嗽，甘草茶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取5到10片甘草片，放入200毫升的热水中，泡5到10分钟即可饮用。每天可以饮用1到2次，切记不要过量，因为长期大量使用甘草可能导致水肿或高血压。第二，金银花。金银花被誉为天然的抗菌消炎药，对缓解由细菌或病毒引起的喉咙发炎有显著的效果。它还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适合因为外感风热导致的咳嗽。此外，金银花的味道清香，泡水后不仅有益健康，还有助于提升心情。取5到8克的金银花放入热水中，浸泡5到8分钟，待水微微变色即可饮用。金银花茶可以在咳嗽初期或者喉咙有轻微发炎时饮用，每天1到2次，连续饮用数天，效果更佳。第三，桔梗。桔梗是中药中常用于治疗咳嗽和喉咙疼痛的药材，它有着宣肺利咽、祛痰止渴的作用，特别适合痰多、咳嗽频繁的人群。桔梗还可以帮助打开呼吸道，使呼吸更加顺畅。取3到5克桔梗，加入300毫升热水中，焖泡10分钟后饮用。桔梗茶的味道稍微有点苦涩，可适量加入一些蜂蜜调味，每天饮用1到2次，能够有效缓解咳嗽的症状。这3味中药不仅价格便宜，而且易于获取。通过将它们泡水当茶喝，我们可以自然地缓解咳嗽，不再依赖药物。同时，这种方法温和不刺激，非常适合大人和儿童使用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若咳嗽症状严重或长期不愈，建议及时就医，以确保身体健康。选择自然安全的方法来呵护自己的健康，让咳嗽悄悄消失吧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可以点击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哦。谢谢大家，明天见，拜拜。